山河奔到你面前，泪流满面，年少相对无言。他梦在敷衍，进了双飞燕。此生可否千里共婵娟？满天星辰道不尽缠绵，晚风又吹来无数思念。晚风又吹来在山水间，谁说古难全？一生一世都是初相见。郎君留神脚下。郎君为何如此意外？不知道祖母今晚也邀了我赏月吗？昨日受了风寒，怕染病寄给老夫人，还请二小姐代我告个罪，我就先走了。郎君一走，婢子如何交代？我们这样的人家，婚事何曾由自己做主？还是郎君心比天高，百般的瞧不起我呢？二小姐面貌非凡，才情过人，白楼岂敢生半点轻视之心？燕白楼，你当真非她不可？从前在山上时，我常学师兄们悟道，奈何生性愚笨，每每一无所获。有一日晚上，我独自登到山顶坐着，夜睹明星，豁然开悟。我很高兴，这颗星星对于我，自然意义非凡。二小姐纵然美若皓月，灿比朝霞，终究不是令我开悟的那颗星，恕我失礼冒犯了。这个男人声声佛语，心机却深不可测，不是好掌控的。我立意要寻个知情识趣、温柔体贴的，不要讨个长了头发的和尚回家。替我转告祖母，这样一朵奇葩，我不中意。二小姐，就算有铜筋铁骨，挡得住3灾6难吗？郎君下次可得小心点儿。哎，是这儿，还是这儿啊？这也不肿啊。谁说不肿了？这不是让你给揉好了吗？去给我带盆热水来。哦，好。郎君，热水来了。哎，郎君。是谁从夜拽下一缕光，将那已沉寂的心扰乱？明月高悬，微风雨星川，听哀叹红颜。随寥寥红尘，化作阑珊，草长莺飞长鸣落，爱凉凉散散，思却总长长，随流年漂泊。花开花落，日升日没，真情如
叫我恭候了一日，大小姐就没话好说。要娶我吗？难道大小姐想反悔？范木回回，你可是亲口应承，一朝出尔反尔，背信毁约，往后荣家的生意还怎么做？燃灯。荣善宝，我没闲心欣赏你们荣家的祠堂，今日到底去了哪儿？知道我等了多久？我在问你话呢。难道杨家人没有叮嘱过，想进荣家大门，首要的是收敛脾气，顺服听话？还是说他们送儿子来，是存心同荣家结仇的？你还是认清楚再说吧。祠堂见多了，荣家的又有何不同？这对龙凤柱本是盘踞在崖壁上的两棵古树，它们互相环抱，相依千载，宝利风霜，苍郁繁盛，连树根都长在了一起，偏偏被无知的村民设法砍了去。先祖万分惋惜，重金买了下来，千里运至临济，寻当世名将雕刻雌雄二柱，右柱为雌，左柱为雄，是我荣氏家族的根本。每月初一必来祭卜，要子孙铭记荣家的祖训。什么祖训？雌雄二柱同根同源，相伴相守，缺一不可。而人与树同，都是生于自然，死于自然。想要家族枝繁叶茂，长盛不衰，便要寻到称心如意的伴侣，甘苦与共，生死相依。少在我面前做戏。荣家瞒得过旁人，瞒不过我。为何女人当家？你祖父是死了，你父亲却还在世，还有二叔三叔，他们为何都不当家？为何荣氏女不肯拜堂成婚，生儿育女，尽数姓了荣？为何你姑母执意出嫁，便被族谱除名，永世不得归宗？我知道你们荣家祖上打哪儿来的，可你们既然迁到这几百年了，就不该死守那些臭规矩。杨浪君说的话，我却不知道。我荣家入乡随俗，几百年来遵循的一直便是你们的规矩。我三叔早已过身，父亲与二叔仕途通达，何必死守荣家做商人？既是女方招赘，生下的孩子自然是姓荣了。至于我那位姑母嘛，临济城里背逆父母，私奔成婚被逐出家族的还少吗？杨郎君，我带你来这是想告诉你，只有被荣家女子真正认可的男人才能走进祠堂。我不认你这个丈夫，你一世也进不了荣家祠堂，更不能站在雄柱旁行婚礼。你再说一遍。用你们的话说，就算你威胁利益，机关算尽，连个外室都算不上，终究是无名无分，落不到半分好处。好，好，
可你不要忘了，只要我手里攥着秘密，你就得乖乖做我的女人，一时也翻不了天去。好好想想，足以摧毁容氏的秘密，你拿什么堵我的嘴？我在众人面前许婚，不过是顾全大局。一旦真相揭出去，你杨家焉能独善其身？为你私情私愤，置两族威望声名于不顾。到时，头一个索你命的，必是杨家人。我管不了许多，他们为了讨好容氏，不择手段也要逼着我来，我凭什么在意他们的死活？我赢了，我来了，那你只能是我的。25便是良辰吉日，有我就在那御园房，否则我豁出脸面闹起来，大家面子上可都不好看。你可真美，美到我心里去了。哎呦喂，少爷，要不咱歇会儿吧？死不了。走，接着走。待你腿伤好些，陪我去娘坟前上炷香吧。是你那个做丫头的娘吗？你祖母极其嫌弃她的，劝你少惹些嫌弃吧。我们的婚事，总要禀明了父母的。待祖母知道了，想来也不会见怪。贺郎君既想入荣府，你可愿娶我？好啊，吴小姐，我应了婚约，不过是一时权宜，你不会当真以为我堂堂贺家公子要同一个婢生女联姻吧？还要我去同她敬香行礼，她受得起，也不怕自己折了福。走走走，慢了，公子可是会骂的。什么人？回小姐话，是杨家的人去齐兰院铺床呢。你虽是个瞎子，心却亮得很。你会不知道杨鼎臣跟荣善宝要和解吗？你放心，我同他是死敌，水火不容，我绝不屑多看他一眼。
春寒料峭，你家小姐是个病秧子，还不把人扶回去？别歪了倒了赖旁人。累赘，滚开！好得很呐。今日风这么大，又有多少桃花经得起摧残呢？去捡些桃花瓣来吧。天底下只听过女方家里去扑房，还没见过男人上赶着的。明摆着大小姐见他就烦，还巴巴的贴上去，好个没脸没皮的东西。这不是他自个儿招来的吗？究竟是什么样的难事，竟能难得住他？扑房。满珠，哎，你们杨家的懂不懂规矩？我们小姐的装匣可是你动得的。大小姐，昨夜子时春雨来得太仓促，淹没了刚挖好的排水沟渠。后山新开的茶园，茶工一时疏漏，播下的茶籽竟未用稻草覆盖。走，去瞧瞧。今夜还需早归，我等着与你洞房和锦呢。走吧。阿姨在哪儿？怎的不早些来报？都杵着做什么？还不赶快布置，误了我的喜事，活扒了你们的皮！这是贺郎君怎么没有陪着你，让你一个人在这儿？他是不是待你不好？自古富贵者偏爱牡丹芍药，你们读书人倾慕松竹梅兰，这桃花随处可见，烟俗轻薄，自然便不受人待见了。贺郎君秉性高傲，
若非想留在荣家，绝技不会向我求亲的。是我想差了。胡小姐不必对我做这些手段的。你想让我怎么帮你，我都是肯的。还是头一次知道你长什么样了。我不下了，我还有事儿。不可，燕郎君，别去。你难道你要我眼睁睁看着表姐落入那中山狼的手里？难道你还看不清楚，杨家人生性奸邪，这其中必有古怪。表姐她是半点都不愿意的。你拦不住，拦不住，我要拦。你这一去，只会忙里生乱，令大小姐烦上添烦。大小姐自有成算，不会轻易被杨鼎臣摆布。不妨静观其变。你这个人倒是大度的很啊！难道这就是常人说的真正离于爱者，无忧亦无怖？我有时候真怀疑，你要么就是不爱表姐，要么你就是木头石头，你根本就没有心。你不必拿话激我，我当然会生妒，会有怨，但我懂得自制，懂得不伤人。以宣泄一己爱恨，给对方带去无穷麻烦，如此可怖的爱，只会让你变得更加面目可憎，惹人厌烦。最终，你所心爱的、期盼的，皆如流沙逝去，永不可回了。去东市。这，给他去码头，又干事？照做就是了。快到。
严长师，大小姐还未回府。往常这个时辰，大小姐该去崇曦堂陪老夫人用膳了，竟还没有回府。关羽，跟过去的人也没回来，一着人去茶园探问消息了。许是有事耽搁了，还不快去门口候着？是。小姐，我怕即使人多眼杂，万一我不长眼冲撞了小姐，坏了小姐的雅兴，方才自作主张，换车夫改道来此。小姐若是不喜欢，这条路走到头，咱们照旧往东市去。来，哎，等等，谁说我要回去了？小姐，岸上候着吧。请。怎么办？他身边总是有人，根本寻不着尸迹。走，先回去禀知大人。怎么想到来夜游了？大小姐一向奔波辛劳，偶尔也来湖上小坐，排遣排遣烦情愁绪。我可从没有过如此闲适的心境，也从未有过漫无目的、舟上闲坐的空闲。刚才我站在这儿，心里一直盘算着，如何将那个污烂东西套了麻袋，绑上大石，从这沉下去才好。大小姐想要为民除害，要我做个帮手吗？我去杀人，你还管埋尸吗？管。难为你知恩图报，我又不是劫财越货的盗匪，哪里来的尸体叫你去埋？正因你不是，我才如此有心。这世上，就是有些用心险恶的男子，不择手段地纠缠你。若是嘴硬心软，手下留情，小姐怕是要吃大亏。比如留在你房里的那个，大小姐，当真要嫁给他？为何问这个？你不知，知道又如何？怎么，我这个来历不明的异乡人，配不上荣府门庭？我从无此意。虽然我不记得自己的来处，可你荣家藏书阁名动江南，
我也曾趁空进去。经、史、兵、农，数数诸家，万卷藏本约近9000，想来从前于学问上也是下过苦功的，说不定身上还有功名。方才游船过处，箫声有无轻易辨得，可见音律也是通的。来你荣府求亲者众，可琴棋书画般般都好，文武兼济样样在行。能为小姐分忧，也肯为小姐舍命的，哪里还寻得出第二个？院里，我该即刻离开荣家，寻回家世身份再来求亲。可我怕自己再回来，小姐就成了别人的。陆福生，书读得精，生意做得来，就算世道人心，我也能算个七七八八。可我唯独算不准大小姐的心，为何你一时好，一时坏，一时又变我脸去，忽冷忽热，叫人捉摸不透。但既然我相中了，心定了，管他是成是败，哪怕是最后落得一败涂地，两手空空，我也认。花开花落，日升日没，真情如烟波。人知知寂寞，谁在乎因果？潮起潮落，月月别白费力气，为荣家效忠，甚至效力，都会得到丰厚的报酬。可你要是娶了荣氏女子，也许终有一日，聪慧决断，就成了攻于心计；中正宽容的，也会生出嫉恨。一朝惹了妻子厌弃，就会被无情地逐出荣家。就像我的祖父，还有我堂妹们的祖父。难道荣慎宝还有好几个祖父？你根本就不了解荣家，也不懂得我。做我的丈夫，是天底下最大的苦差。陆福生，还是与我为友吧。我不愿与你为友，大小姐，我想娶你为妻。花开花落，日升日没，真情如烟波。人知知寂寞，谁在乎因果？潮起潮落，月圆月没，看破不说破，太淡薄，与谁能说？太淡薄，与谁能说？我该回去了。淋一场轰轰烈烈的雪，看眼前飞过的喜鹊，它孤单地把自己虐，也找不到同类来相约。它一轮圆圆满满的圆，可是它每一片都缺，是我祈祷的太僭越，还是少一滴嫌弃的血？大小姐，你总算回。寒风凛冽，我跑跑跌跌，笑得无邪，我神魂俱灭。就这样醉在春夜，就这样沉迷理解，与你交叠，不再纠结，谁更爱一些？慢慢的解心里的设限，饮一杯壮怀激烈，唱一曲鸳鸯蝴蝶。
小姐嘱你守好六小姐，这才是你的本分，还不快去！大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后想起你在船上作画，偏支吾遮掩，不肯叫我知道，必有不可告人的秘密，我得来问问。我的心事早已向大小姐坦诚，并无不可对人言处。小姐想要看，那便看吧。我的小象，花石留作何用？小姐身旁写诗献画的人还少吗？不缺我这份殷勤，正好月夜孤寂，我留着说说话。你大小姐，不是我，金叶，你们这是要？月下孤寂，小象无情。就算你一天三炷香，日日潜心助导，纸人也不会变作活的。我来伴你连床夜话，为你心中寂寥，如何？小姐美意，万不敢当。怎么？难道你在船上所言都是哄我的？今夜船上寥寥数语，字字发自肺腑。然你我无有媒妁，婚盟未定，不堪有丝毫乐理泛泛，冒犯了小姐。只要两厢情愿，理怎么就越不得？毕竟媒妁可改，婚盟能断，夫妇会和离，情人也会离心。天底下哪有不散的宴席？只要两情相悦，心意相通，便请天上的朗月为证，门前一束玉兰当媒，过耳春风丝里，遍地清霜好作宾朋。今夜便做成夫妻，又有什么不好？可是我连自己的来处都不知，小姐就不怕吗？万一我是个末路凶徒，万一我杀过官差，万一我仇家遍地，万一我不是个好人呢？
相中的是眼前人，此时、此刻、此地的这一个。至于你从前做什么，打哪儿来，我管不着。只要你不曾欺我、骗我、瞒我，足够了。那小姐说要做的夫妻，是就我一个，还是同她姓杨的一道？我一见上他姓杨的就讨厌，怎会同他做夫妻？那小姐说要同我做的夫妻，是做一夜、做一月，还是做一世的？这烟雨漫过长亭霜，景色破碎于旧月光。你眼底浮动的星芒，是前朝未解的记账。若山河是褪色的诗行，我愿做笔锋千年守望。烽火燃尽时问你眉间苍凉，爱是永不坠落的晨光。莫向迎头江湖长，剑影割裂浮世画。你掌心交错的迷惘，困住我轮回的流浪。把誓言刻进断崖残阳，任风沙世故不肯相忘。当情势坍塌，趁几分飞扬，你仍是不灭的信仰。同类遥行菩提下，古刹眼角悬时光。踏碎旧万场，岁月风华，只为寻你半句回答。若人间中尘荒凉梦长，爱是刺破虚妄的寒芒。在洪荒尽头共写天地辉煌，用亘古心跳做重trang。我向迎头江湖长，剑影割裂浮世画。你掌心交错的迷惘，困住我轮回的流浪。把誓言刻进断崖残阳，任风沙世故不肯相忘。当情势坍塌，乘几分飞扬，你仍是不灭的信仰。同类遥行菩提下，古刹眼角悬时光。打碎旧万场雪月风华，只为寻你半句回答。若人间中尘荒凉梦长，爱是刺破虚妄的寒芒。在洪荒尽头共写天地辉煌，用亘古心跳做终章。大小姐一向奔波辛劳，偶尔也来湖上小坐，排遣排遣烦情愁绪。叶侯家传里的唐代奶茶，加入奶酥还撒花椒，咸辣上头。诗人李泌用琉璃眼来形容奶酥或者茶沫的奇妙效果。后来西北部牧民用砖茶、牛奶或者羊奶，加入盐或酥油，制作成咸味奶茶，既解腻又御寒，成为高寒地区的重要饮品，也堪称是最早的膳食纤维补充剂。后来茶叶传入欧洲，英国人加入牛奶和糖，创造出了甜味英式奶茶。如今奶茶融合了东西方文化，成为风靡世界的时尚饮品。